台北市成为真正一流顶尖国际都会的行列，好不好？高喊打造北市愿景，国民党立委蒋万安在端午节前夕发送粽子，锁定传统蓝营艰困选区万华，积极和民众把钢筋。而民进党部分北市长人选尚未底定，基层也有串联行动。云林同乡会站出来力挺前交通部长林佳龙，争取党内提名，征战北市。更表示，光是在台北的云林人就有40万，几乎占了北市人口1/6，将是林佳龙参战北市的最强后盾。只要是阮云林的优秀的乡亲，阮拢会全力来给支持，绝对不分党派。只要他能够提名，我们保证他一定会当选。云林同乡会透过联署书力挺林佳龙，林佳龙回应，民进党有选对会征召机制，尊重全面的布局和考量，感谢民间自发支持。不过绿营内部卫福部长陈时中同样呼声高，眼看蓝营早已提名蒋万安，基层也盼母鸡尽早出现。时间越来越近，那压力会越来越大。如果母鸡的人选赶快出来，对小鸡来讲，当然更有帮助。现在也有很多的有志参选的同志开始在做一些组织的运作也因为如此我们的选举提名的脚步必须要加快，不让蓝绿专美于前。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备战年底大选，早先带着党内小鸡拍新一波形象照，走自然风格、亲民路线，找来的摄影师也跟蒋万安操刀的摄影师相同。蓝绿白首都这一战话题越来越热。三立新闻黄道峰马月文特别报道。